大家好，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超能力显化我的一些心得。今天的超能力显化的话呢，是可选，我选的是显化在北京的这个天气发生变化。那我按照那个老师的指引，先在百度上的话呢，就是百度出北京的那个时间的天气，然后接着的话就按照这个老师的指引。然后去操作，到最后的话，老师喊停的时候呢，然后再刷新这个页面，结果北京的天气温从22度增加到24度，大概中间的这个时间的话，大概也就是20分钟不到。那在这个过程中间的话，我有几点心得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首先的话呢，第一点就是。因为前面几天的话呢，我的显化都不是很好，我隐隐约约的话有一些焦虑。那在今天做这个的时候的话呢，我就完全的把自己放下了，就没有去想它显化的能不能显化出来这个事情。这是第一点，就是首先你要放下，你不要去期待你的这个结果。然后第二点的话呢，就是你要完全的去相信。在我们这个头脑世界里，之外，还存在很多无形的这样的一个世界，而这个世界里面的话，它的那个各种传输的规则啊，然后各种，总之游戏规则跟我们是不一样的，而且你要坚信的话，这个你不知道的或者你没看见的，并不等于它不存在，而且它实实在在的是真实存在的，也就是说你要相信。显化这个科学的话，超能力它是真真实实的存在的。好，第三点的话呢，就是你要那个去，放松。你要知道的话，明确的知道这个超能力显化的话呢，你是通过那个上师来去做的这个显化。那我做这个的时候的话呢，我开始把那个。北京的温度调出来以后，然后我就给我的三眼的话就下了一个指令，我说我们去把那个北京的温度让它调高、提高，然后我就闭上眼睛，然后观想的话呢，我上师就是来到我这里，然后我和他合一，就是我钻进上师的整个身体里面，然后大小完全和他吻合。接着的话，我就做了那个放开冥想，就所有的思绪出来的话都让它淡掉。然后一会儿的话呢，我就开始身体有发热，同时的话呢，就是感觉跟这个上师完全的合一了，而且同时的话呢，和周围的世界也合一了，也就是感觉我的身体好像是不存在了。然后的话。就是开始我的三眼处的话呢，开始各种彩色的光，然后有中间的话有这个思绪出来的话呢，我就立马的放空它。好，等到那个老师喊停的话，就结束。整个过程大概就是这样的。然后这就是我在做这个显化的过程中间的一个心得。感谢大家的聆听，我希望大家在。超能力显化上面有自己的进步。